大家好，我是子阳，每天分享最新的互联网实操干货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长期被动引流的 EXE 方法，具体操作课程我会在视频的最后分享给大家。我们只需要按照课程的讲解耐心实操，相信大家都能够学会。简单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方法，就是将软件加上自己的广告。当用户打开你分享的软件时，会跳出你已经设定好的广告内容，他们只能点击广告后才能进入软件。当然，打开软件也可以设置激活码，如设置了激活码的话，必须输入正确的激活码才能进入软件。如果他们想要获取这个激活码，必须联系到你，这就给我们带来了一个长期源源不断的流量。这个软件特别适合我们将一些重要的工具进行加壳之后分享出去，因为软件流通传播效果非常好，所以带来的引流效果也非常不错。一些稀有的资源加上自己的激活码，提示用户加到你的联系方式或者公众号获取激活码。这套课程里面呢，主要包含了详细的玩法介绍以及配套的相关流程，还有落地实操的方法。这套课程呢，也是我花了300多从外面买来的，今天的免费分享给我的粉丝朋友。想要获取这套课程的，可以去我的公子阳随笔回复 EXE 程序。